Pi Network 核心团队最新消息 ：Pi 广告网络扩展，现在面向整个生态系统的 Pi 应用程序全面开放。其实去年，核心团队就曾跟大家分享过 Pi 广告网络的愿景和初步试点情况，当时有5款社区应用作为试点，大家都参与其中，一起见证了这项新机制的萌芽。而今天，我们带着更大的惊喜来临，让所有 Pi 生态圈的开发者都有机会加入到这个平台级实用工具当中，从而给 Pi 加密货币注入更多的活力和实际应用场景。首先，让我们从头说起。大家都知道， Pi 网络一直以来都是一群充满激情的先驱者共同打造的社区。去年，我们为大家展示了一个全新的构想，利用 Pi 网络的集体资源，让广告不再只是单纯的商业操作，而是变成一个全生态系统中有机、真实的用力。最初的试点是在5款精选社区应用中展开的。在这个试点过程中，广告商和开发者紧密合作，边试边改，每一步都在不断完善和进化。今天我们看到的是一个更成熟、更开放的平台，旨在借由广告这个载体，让大家的 Pi 应用程序获得实实在在的收益，同时也为整个生态圈注入新的能量。在这里，我想用一个简单的比喻来说明。你可以把 Pi 网络看作一个大家庭，每一个成员都在努力为这个家庭的未来打拼。之前，家里只有少数几个房间，也就是几款应用，在试用新功能，效果虽好，但毕竟局限很小。如今，随着 Pi 广告网络扩展的到来，整个家庭的大门都敞开了，所有的房间都将有机会参与进来。这样一来，不仅广告商能更精准地接触到目标用户，开发者们也可以通过自己的创意和汗水直接赚取收入，进而支持日常开发和运营工作，形成一种良性循环。接下来，咱们就从多个角度详细聊聊这项新功能到底为开发者和先驱者们带来了什么样的改变，对开发者的福音。首先，咱们来说说开发者这个群体。要做出一款让用户真正喜欢并持续使用的应用，不仅需要创意、技术和设计，更需要时间和精力去不断维护和优化。其实，开发一款高质量的应用程序，其背后背负的成本是非常大的。比如说，开发者需要不断更新功能，解决各种 bug， 还得投入大量资源去推广应用，吸引更多用户使用。过去，很多开发者可能会觉得这种投入和产出之间总是存在较大的差距，难以真正实现良性运营。而现在， Pi 广告网络为大家提供了一个全新的收入模式，开发者可以直接利用应用内的流量和用户的关注度，从广告中获得相应的回报。广告商为了吸引用户，还需要花费 Pi 来展示广告，这样一来，开发者就可以依据应用实际获得的用户关注来赚取收入。这种模式不仅公平，更能激励开发者不断提升应用质量，打造出更具吸引力的产品。你可能会问，这样做对我的应用有什么直接的好处呢？答案很简单，通过这一机制，开发者可以用自己应用吸引的每一位用户的注意力，换取实际的经济收益。这不仅缓解了日常开发和维护的经济压力，还能推动整个开发过程更加高效和持续。毕竟，有了收入的支持，开发者就能投入更多资源去完善产品功能，满足用户需求，从而不断优化整个生态系统。先驱者的独特体验。再来，我们聊聊作为 Pi 生态圈重要一环的先驱者。大家长期以来一直在积极使用 Pi 应用，体验各种创新产品。现在，由于广告网络的机制，先驱者们在浏览和使用这些应用时，其实也间接地为开发者和整个生态系统提供了支持。这个系统的设计非常巧妙，每当先驱者们在应用中看到广告时，这个广告正是通过 Pi 来换取这种注意力资源的。换句话说，广告商出钱展示广告，这些钱部分的会回流到开发者和整个生态系统中，而先驱者们也从中获得了更多优质产品、更多创新功能和更多实惠福利。这就好比一个大大的圆圈，大家互相成就，实现共赢。
在这个过程中，每一个先驱者的参与不仅仅是被动接受信息，而是积极推动了派网络整体的发展和进步。大家可能会发现，当你在不同的应用中看到广告时，实际上你是在见证一个系统的运转，广告商、开发者和先驱者之间建立了一个紧密的互动网络。这个网络的存在，让整个生态系统变得更加健康、活跃，也能更快地适应不断变化的市场需求。甚至有开发者表示，这样的机制让他们更加有动力去尝试创新，因为广告收益能够直接回馈给他们的创意和努力，从而带来更多新的应用开发。如何申请加入派广告网络？那么，如果你是一位热衷开发的朋友，又或者你正在思考如何让自己的派应用获得更多关注和收益，那么接下来的这部分内容就非常实用了。实际上，从今天开始，所有在 Mainnet 生态系统界面中列出的且符合开发者生态系统指南的应用都有机会申请加入派广告网络。需要注意的是，申请过程本身并不能保证一定能够成功列入广告网络，应用最终还是要经过严格审核，只有那些符合 Mainnet 上市要求的应用才会被批准入选。为了帮助大家顺利申请，我们还准备了一份详细的操作指南。下面我就用最简单、最直观的语言为大家解释这一过程。打开派浏览器并进入开发者区域。首先，请大家打开自己的派浏览器，点击导航栏中的开发选项，进入开发者门户。这里不仅会展示你目前管理的所有应用，还提供了丰富的技术资料和最新资讯，是开发者与生态系统对接的窗口。选择要申请加入广告网络的应用。在开发者门户中，你可以看到自己已经上线的所有应用。请选择你想要申请加入派广告网络的那个应用。这个过程简单明了，只需要点击相应应用即可进入详细页面。找到申请入口，滚动页面直到你看到 Def 广告网络按钮。点击这个按钮后，你就会进入一个专门的广告网络申请页面。在这里，你需要按照页面上提供的指引和要求，一步一步填写相关信息，确保所有步骤都准确无误。完善清单并提交申请。在申请流程中，页面会要求你完成一个完整的 PyEd 平台清单。这份清单包含3个主要步骤，请大家务必仔细阅读每一步的说明，确保没有遗漏。完成所有步骤后，你只需点击提交申请即可。后续的审核过程会根据 Mainnet 生态系统的上市要求进行，只有符合所有标准的应用才能顺利通过。需要强调的是，虽然申请过程简单明了，但还是建议大家在申请前仔细检查自身应用是否完全符合相关指南。如果发现有任何不足或者需要改进的地方，及时更新和优化会对申请成功起到很大帮助。毕竟，这个过程不仅仅是为了接入广告网络，更是一个对应用质量进行全面检验的机会。广告网络的背后愿景。为了让大家更好地理解这项新功能的意义，我再详细说说派广告网络背后的理念和愿景。大家都知道，派网络的成功离不开每一位先驱者和开发者的共同努力。广告网络的设计初衷就是希望将派数百万参与者的集体关注转化为一种真正有价值、持续发挥作用的资源。广告网络不再只是单纯的广告展示工具，而是成为了整个生态系统中的一个重要连接器，让每一个参与者都能感受到自身努力带来的正向回报。在过去的试点中，我们见证了广告网络如何为开发者带来直接的收入支持，也看到了先驱者们通过广告平台间接推动了应用创新。现在，随着平台进一步开放，大家将有机会在这个大舞台上展示自我，实现更大的价值。每一笔广告收入不仅能用于应用的日常维护，还能激励开发者不断挑战极限，推出更多高质量、高水准的新产品。而这种模式一旦形成，就会让整个生态系统变得更加活跃和健康，实现真正的共赢。随着派广告网络的不断扩展和完善，
未来整个生态系统将迎来前所未有的发展机遇。开发者们可以利用广告收益进一步提升应用质量，而先驱者们也会享受到更多更好的产品和服务。更为重要的是，这种机制将推动整个社区形成良性互动，每个人都是生态系统的建设者和受益者。在后续的日子里，我们也会听取大家的反馈和建议，不断优化和完善广告网络的各项功能。大家可以在派开发者门户、社区论坛以及各大社交平台上积极发表意见，帮助我们共同构建一个更公平、更透明、更高效的生态系统。记住，每一次的改进都离不开你们的参与和支持。感谢大家耐心观看今天的视频，希望这份详细的介绍能帮你更清晰地了解派广告网络的运作模式和背后的理念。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或者需要更多帮助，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会尽快与你互动解答。记得点赞、分享、订阅哦。下期视频再见。